俗话说大炮一响黄金万两，看似夸张，其实的确是真实的描述。我们先不说那些贵的吓死人的洲际弹道，就是防空导弹的单价也是贵的吓人，一枚大一点的单价都能达到数十万美金，甚至有的达到了上百万美金。现代的导弹都是采用了顶尖的技术，例如主动雷达导弹飞行速度都超越了3马赫。为了保证雷达罩的透波性，就不能使用金属材料。为了让所有的仪器零件都能够承受30G 以上的过载，并且保证稳定的工作，这些难度很大，而且很多零件都需要用到稀土金属。其实这些导弹不仅原材料贵，由于集成度很高，所以单一的引点系统都要花费巨大的人力和物力去研究，研发周期也是非常长的，所以就导致了导弹价格昂贵。但是有人发现，这么贵的防空导弹用起来真是不知道节约，打飞机时可不是一次发射一枚，而是多枚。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其实发射防空导弹时不会多枚一起发射，而是有一定的时间间隔。当然间隔的时间都是专家给出来的，如果间隔时间长，就有可能错过了最佳发射时机。其实无论是战机还是导弹都是靠能领吃饭的。一般来说，发射2枚防空导弹都能将战机的能量耗尽，第3枚发射出去后，战机基本上已经躲不过了。其实防空导弹的实战命中率并不是很高，多打几枚首先是增加命中率，另外还可以摆脱干扰弹的消耗和能量损失等。其实发射第2、第3枚不再是理论上提升命中率，其真实的效果会远远大于概率的计算。其实很多防空导弹的发动机工作时间并不上，而且战斗的威力也是比较小的。如果在没有火控系统配合的情况下，除了那些悬停的目标或者是低速的直升机，否则发射的时机是很难把握的。为了确保击中或击落，多打几枚是非常有必要的。其实早期的防空导弹命中率是比较低的，一般来说单发只有 70%， 如果能够保证连续发射3枚，命中率就能达到 97.3% 了。随着科技的发展，现在的防空导弹命中率大大提升，单发已经超过的 90%。如果发射2枚，命中率就能达到 99% 以上。在战场上，命中率肯定是最重要的，所以多花点钱多发射1枚是一件很划算的事情。本期节目到此结束了，如果想获取更多内容，请订阅，谢谢。